我是新妹妹，看我们福建的福建的大海。这边你们看，这边的石头非常的好看，很漂亮。然后你看这下面，看我就很想下去玩，不过现在在涨潮，不方便下去了。我带大家看一下啊，我带大家瞧一瞧这里。你看还有水坑，好想下去啊，好多水坑啊，好多石头啊。然后你看一下这边海边这一栋房子，拿来做那个民宿啊，或者那个餐饮，我觉得还不错，真的还可以，不错的一个地方啊。只要我们福建的风不太大，在这边玩还是很舒服的。走，往这边瞧一瞧去。涨大潮喽！反正都是阴掉嘛，下去看一下。没有，你看看，哦呦！哇！哪里我都想下去。可以啊，那边站目前可以啊。这水里面有没有东西啊？我看一下，一般这种水坑正常情况下是不会有什么东西的，除非有意外啊。除非有意外，再看一下这边，喏，小螃蟹还是有几只的啊。鞋子给脱掉吧。怎么下呀？我好，带你们看一个宝贝，真的带你们看个宝贝。大家看一下这是什么东西？虽然说它现在不大。我想让你们猜一下这是什么？这是一种很贵的海鲜。其实我们视频也有出现过。哎，我想挑一个下来。这个好，真的好贵的。我不告诉你们名字，我想让你们猜一下这是什么。这种东西要在很干净的海域才会有。喏。这太小了，不要拍太多了，浪费。只有这边这一个大一点的，我拍不下来。等它大一点，我绝对要拿东西来撬它。你看这边都是资源呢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哦，好多啊！这里面好多啊！你看，这么多。怎么？啊，沿着这石头边上都是，这边也都是，这里面又都是，怎么会这么多啊？然后你看这里面，到处都是哎，很多哈。你们这条石头怎么是黑的？这就是火山岩那种，好玩啊，主要是干净。我觉得这边要捡螺的话，肯定很多。退潮之后肯定很多，上面都有的。如果上面有，下面肯定更多。古螺很多，没有去捡而已。你们要告诉我这是什么东西？我不告诉你们名字，但是我视频有出现过。只不过这种东西是真的很难得的。你看这边又有一窝，这边又有一窝。然后这个长得有点像鲍鱼，又有点像虫的这个东西，看得清楚吗？这个，就这个东西，翘起来这种，可能看不太清楚啊。
涨到潮了，我们不能玩太久，就随便剪给你们看。但是有朋友你们要过来玩的，我就带你们来这边玩。这边的话也不会弄得很脏，然后很适合，就随便玩一下。那边绝对还很多，你看，就这个地方就这么多螺，你看这缝里面还有这么多。这个苦螺你不要看它小哦，小的一斤也要10几块、20几块哦。反正我们这边价格它是这样子的，别的地方我就不知道了。这边资源比厦门好多了，厦门那个海边没有，要开船出去才会有，一定要坐船出去才会有，沿海边就别想捡到这些东西了。不过我们还是把它放生了吧，下面那边还有好多。我不带回去煮，等一下拿上去也是死掉了。长大一点我再来找你们啊。下面好多那个海蛎的，有。如果真的要捡的话，可以捡一盘的喽，这边还挺多的。带你们看个东西给我。看一下好不好看？你看那个珊瑚，然后长的那个海草，看呀，有点反光，看得清楚吗？很美很美的，美哒哒的。然后这一堆螺，潜水给你们看一下啊。这螃蟹我抓不到，我抓不到它，抓不到。哎呀，等一下它咬我，我不打，不跟你玩。这边应该还在开发，然后呢，现在涨潮我们就不玩了，涨潮真正玩是很危险的，因为涨潮它比退潮还要快，一瞬间水就满了，所以回去吧。下次有朋友要过来玩了，我就带你们来这边玩，随便捡都会有货。如果是大螃蟹什么的，那就没办法。但是还是能淘到不少好货的。下次过来这边找我啊，拜拜。